步惊心中的八爷郑家燕和小他22岁的港姐冠军陈凯琳修成正果，今日在巴厘岛举行婚礼，婚礼现场随之曝光。郑家颖唱自己的歌《1000个愿意》向老婆告白，一对新人在教堂感动落泪，甜蜜拥吻。今天一早，新人依照传统进行接新娘仪式，郑家颖在新娘要求下唱自己的歌曲《1000个愿意》，逗老婆开心，还抱起陈凯琳从走廊行到大厅，之后一起向双方父母奉茶。下午2点，婚礼仪式开始，陈凯琳换上白色婚纱，揽着爸爸臂弯步入教堂，新郎新娘都有感动落泪。郑家颖抱得美人归，兴奋表示没办法，为了娶老婆什么都要做。今天算是很简单，只是唱首歌和抱他出去，其实都好简单，多谢他们。昨天小两口先公布婚纱照，两人在碧海蓝天下相拥，郑家颖亲吻未婚妻脸颊，另一张是陈凯琳在俏皮其男友的鼻头，甜蜜无恙羡杀众人。据悉昨晚二人包在一间印尼餐厅，与宾客狂欢拖前派对，郑家颖打扮轻便穿梭其中招呼好友，和陈凯琳笑得十分开心。虽然近日印尼木岛发生强震，两人仍未有更改婚礼场地的念头，还率先出发做筹备工作。此次婚礼的酒店也是霍建华、林心如、刘恺威、杨幂当年结婚之处，而举行婚礼仪式的石教堂除了有无敌海景，